有些小伙伴问幻雪有没有适合万圣节玩的积木，那自然是有的。我们今天来看的呢，就是这一盒森宝积木出的万圣节南瓜手提灯。这一盒森宝积木605021万圣提灯完成了。这一盒森宝积木的605021万圣提灯呢，一共有358片积木零件构成，它属于整蛊魔幻夜系列，整套用南瓜雕成的骷髅提灯呢，里边还带有灯光剑，再搭配那三个人仔，哎，真的能够营造出一种万圣节的氛围。来，我们一起来好好看一下。那这三个人仔呢，全部都是各种鬼怪的装扮，而且这个人仔呢，跟普通的乐高人仔有些不一样，他的手呢，是通过关节的形式来安装的，所以手呢，是可以略微往外掰的，脚也一样是可以往外掰的，而且他的腰呢，也是可以左右来转动的。还有一点，他的头呢，也是可以略微左右来进行晃动的，所以看上去呢，哎，可动性还是非常的强，但是印刷呢，就相对来说比较一般了。来，我们来过一下这三个鬼怪，看上去还行吧。而这一个南瓜人呢，我觉得第一眼看上去有点像葫芦兄弟啊，可不敢胡说啊。接下来再来看的呢，就是这一个万圣提灯。那这个万圣提灯呢，有两部分组成，一部分是上面的这个提灯，还有一部分呢是下面的这个底座。你可以看到这个提灯呢是打造成了一个骷髅的造型。来，这边是骷髅的嘴巴，你看可以这样稍微张一张，而里边呢则是它的牙齿，牙齿呢还缺了几颗。上面的这个大玻璃里边呢，就是这个提灯的内构。在提灯的后面呢，有一个旋钮，转动旋钮，哎，就可以带动提灯内部的这一个小场景了。它可以在这边旋转，在这边加个电机，应该会有不错的效果吧。这个提灯内部的构造呢，并不复杂，哎，有城堡，有鬼怪，有南瓜灯，稍微还有些小蝙蝠啊等等这些万圣节应该有的元素。总体点缀出来感觉还行，而且你可以看到里边呢是带有一个灯的。那它晚上打开灯的效果呢就是这样子的，下面嘴巴这里边呢有一个灯，然后上面的场景里边呢有一个灯，场景里边的灯呢看上去似乎显得有一些昏暗，只能隐约看到里边的鬼怪以及南瓜，而下面的这个灯呢看上去，哎，似乎挺亮堂的，把它的这些牙齿映衬着有点像烛台的感觉。这个提灯跟底座呢，下面是靠四个凸点来连接的，来，轻轻松松就可以把它给拿下来，然后上面的提手一拎，哎，这个提灯我们就可以提着跑了。再加上里边的灯光是可以打开的，万圣节的晚上拿着这么个提灯走在你小区里边，似乎还真的有那个感觉啊。哎，既然万圣节的提灯能够通过积木来实现，不知道森宝明年会不会出一个元宵的提灯呢？元宵的兔子灯用积木来打造，应该也是一个相当不错的体验吧。最后我们再来稍微瞄一下它的这个底座啊，底座呢相对来说就比较简单了，这里墓碑、南瓜、蝎子啊、鬼魂啊，哎，还是基本上堆砌了这一些万圣节的元素，少不了的呢还有一只搭建的大蝙蝠。
那我觉得这一个森宝积木的万圣提灯呢，它的创意还是非常出色的，但是它的搭建过程呢，并不能算非常的优秀，它有很多的搭建步骤呢，显得相对来说比较零碎一点。为了更好的还原出它的这个下巴可以这样张开闭合的效果，它里边呢也使用了一些非常规的搭建方式，最后呈现出来的效果虽然还不错，但是你在搭建的过程当中呢，可能会出现一些小障碍。而这一套圣诞提灯呢，我们购入的价格我看一下是118元，那这个价格呢也并不便宜。如果你对于万圣节并没有什么特别的爱好的话，我觉得这一个万圣提灯你看看坏雪的云评测就可以了。我觉得如果你是想过万圣节的话，这个也可以尝试一下呀。好了，今天坏雪的乐高仓库就到这里。哎呀，我不当心把上面的骷髅碰掉了，不管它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视频，别忘了关注点赞分享，我是坏雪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